可以哦，我们烤鸭大厨在这边。烤鸭做几年了？20多年。做的好吃，做什么样的好吃？北京烤鸭什么样的好吃？你瞅这颜色，颜色。这颜色漂亮不漂亮？哇，好漂亮啊！我看起来漂亮，但是这个怎么做好吃？就是咱这种传统国木挂炉火呀。然后呢？传统国木挂炉火呀。这样最好吃，对不对？就是国木烤出来的果香味特浓。里面什么东西啊？里面没有东西，对不对？干掉了，干好了。这个是鸭子，对不对？가슴 부위부터 절단합니다. 절단 후 가슴 부위는 따로 분리해서 접시에 담습니다.很好吃，好香，木的香木。他就喜欢吃你家的烤鸭。鸭这也是北京来的。对呀。我爷爷奶奶就住在北京。是吗？鸭也是北京来的。兄弟做几年了？开鸭几年？切鸭子几年了？这鸭子，片鸭子，现在今年是第3年啊，第3年。对的。其实
这片不下来多少是吧？对，它这个骨头看着比较大，它的肉特别不是那么的多。要农村养的养了，这长这么大就完事儿了。你下单去吧。鸭太大，肉太多吗？肉太多的，烤的时间很长，所以我们不是煤气烤的，就木头烤的。对。对啊，如果肉太多，木香里面运气的很慢。木的香烤的木香。对。所以一定要正好的时间，太大的也是不好吃。对啊，然后很肥，如果太大的很肥很老。我说的对吗？对的，因为它太大的话，那个肉会特别厚。对。里边和外面熟的不均匀。对。你从来一次都没有用油啊，对不对？有一点地方加油，对不对？不可能这个烤鸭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不可能用油啊，对不对？对，只有烤，然后拿出来切片，对不对？一定要。对的。如果用油的，肯定有的油的事情，然后没有味道，对不对？香味。对。这烤的烟熏香已经走了，已经不可能这个是鸭烤的鸭子，对不对？对，它就会丢失它原本的那种香味。对啊，香味很重要，对不对？木头的香味。它这个我们把鸭注重的就是这个果木味。对啊，果木的味道，对不对？对的。